看大川骑车的富林人倒头在卡伫咧圳高的树仔顶，警消到位的时，人心脏已经停去，救无回来。台股指数冲过3万点，有人讲是台积电一个人的武林，其他股票1398支拢受乌，传统产业表现其实无介好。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月初6中昼新闻，我是麦尚莹。另外来关心的是，台湾的高雄凤山溪的水头，工厂是真多，所以定传出乌白排废水的代志。水利局是表示讲，污染源当中呢，其实有9成拢是民生用水的，其他则是事业的废弃水。目前是还阁有5万外户还未接管来排这的垃圾水。那议员呢是批评讲，若准照这一档解决4000外户这个速度，安尼全部要处理煞。可能是需要14天的时间。高雄凤山溪破坏路附近大多数拢是徛家，因为家庭废水也未接管排入去污水下水道系统，目前废水拢是排对凤山溪来。水利局表示，凤山溪沿岸家庭废水接管率干那6成，也阁有5万外户也未接管。地属凤山溪有9成污染源是来自家庭废水。不过，里长认为，若是用污染源的严重性甲排水量来看，工厂的影响性较大。污染的情况，其实食品厂嘛有啦。即马皮革厂是较少啊，拢大部分拢是食品厂啊。我们发现，去年凤山溪长达4个月，从凤仁路富田桥到前镇6个车站，所有的河段呢都是中度的污染。过去我们与中央联手争取2亿元的水质改善工程，水利局应该善用相关设备，结合科技监控。白色的废水排入凤山溪，水面拢是白泡，这是去年11月初电动枪头排废水互查到的画面。有议员质疑，讲家庭废水济爱接管，不过去年煞干那接4000外户，照安尼算，唔就爱14年接会完。尤其去年开2亿落去整治凤山溪，煞规年拢是重度污染，效率效果拢上歹。对此，水利局表示，将会结合即时影像的监控来加强稽查。监测异常时，将异常水导致应变处理设施处理至符合污水纳管标准，再行排放到下水道内。水利局表示，凤山溪水头工厂济，去年经费是针对工厂的部分设专管来查污水，送去凤山水资源中心处理。不过，里长认为，因为废水处理成本高，工厂头排废水拢发物件，市府应该爱重罚才会当有效果。记者柯家朱朝阳高雄场报道。再来看，伫中华大川乡呢，昨暗时发生一件真怪奇的车祸。这是一个姓黄的富林人，伊骑乌多摆经过东美路的时阵，唔知影啥原因，规个人呢是安尼倒头栽卡伫圳高的树仔顶。警消赶到现场的时阵，这人心脏已经停去，落尾也是救无回来。圳高边仔的树仔顶有一位富人人，就安尼倒头栽卡伫咧顶悬。8日暗时6点外，伫中华大川乡东美路甲山卡路79巷附近，一位姓黄的富人人骑乌多摆经过遮，唔知影甚物原因，先家己去弄到路边的树仔，规个人则个倒头栽卡伫咧圳高边的树仔顶。黄姓女子骑乘一部普通重机车沿东美路北往南方向行驶，行经事故地点时发生自撞路树后，黄女跌落锅具旁的树上。警消接到报案，出动2台消防车、1台救护车，甲6个消防人员赶去现场处理，利用吊钩仔救人。但是这位富人人伤势严重，人已经乌卡，遂送去病院急救。那我们到了之后，马上利用拐腰车吊臂，那将人下放，并用三角巾吊带及男士担架，那将稳固，然后再拉上岸。然后再交由救护车送医。到院时成为欧卡状态。那经急救回来之后，经检查发现有脾脏破裂，还有左侧的6到12根的肋骨骨折，以及血胸，另外还有左大腿的开放性骨折。这位受伤的富人人先送去关林基督教病院急救，再搁转移去中基，但是因为伤势伤过严重，人嘛是救无回来。详细车祸原因也搁需要等待警方调查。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新竹县体育馆这厝顶呢，目前是当咧做这太阳能板的工程，不过呢，煞互人发现讲这施工的工人身躯顶哪像是无绑任何安全锁啊，就安尼用手搬这供电棒伫咧厝尾顶安尼行来行去，佮加上这新顶的风是真透，万一无细腻是真会发生许危险的，所以县政府是认定这厂商呢确实是有影有违规，第一时间已经要求停工进行相关的裁罚。
工人行在8楼悬的厝顶施工，手头阁摕着太阳能板。详细看身躯顶疑似无绑任何安全锁啊，看起来实在足危险。这是新德馆体育馆最近当咧进行太阳能工事，影片流出来了后，施工人员赶紧出面澄清，讲是民众误解。我们拿东西哈，有时候这个太阳能板哦，单手，因为当然重量不会很重啦，可是这边新竹的风还是有，所以要2手搬着，然后慢慢走，慢慢走，就是挂在那个我们那个安全绳的上面。那如果说我把绳子放在铺好的太阳能板上面，它就看得到了。不过个新德管府知影了后，有去了解，确认当时工人无绑安全锁啊，在咧施工，已经要求停工，并依法对厂商进行裁罚。县府正在进行体育馆屋顶的太阳能光电工程，我们已经在第一时间要求厂商立即停工。后续我们也会依照契约，将施工厂商依照劳基法移送相关单位进行裁罚。根据规定，伫2公尺悬以上的所在作业，为着施工人员的安全，拢应该做好安全保护，还有安全网啊，也是安全锁啊等等措施。若无，就是违反治安法相关规定，会互人处罚。新德管府呼吁施工单位千万唔通为着只方便就疏忽去，请各自一定要落实职业安全。记者杜君和新德报道。即马在强烈大陆冷气团落南，今仔日平地上低温的是出现伫个台南市的南西，即大这时间8度尔尔。即阵嘛，这南西的藻也是当咧采收，啊那沿海沙白鱼有诶嘛咧收成啊，所以农渔民是赶紧来应用，希望讲这天气的变化，莫去影响到因的心血。一粒粒青艳艳的藻啊，挂伫咧树丛顶面，即阵当要采收期，像这大出的品种雪梨甜度高，口感搁脆，伫市面上真抢市。另外，新品种9号新币王，平均甜度18度以上，感款卖甲真好。南西个人讲，经过1年元气恢复，今年产量真稳定。毋过最近颠倒天气变较冷，应该来当家已经黄的先慢落来，还未到分的就喷水来调节气温，较袂伤寒，受到损害。我们还会抽取一些地下水来灌溉我们的土壤，然后让它保持一点湿度，那让水去调节它的温度，不会让它也是降温那么快。同款若伤寒会受到影响的，也有放出来强烈的大陆冷气团来报道，台南沿海未少温啊，寒咧寒流来，龟壳甲收成起来。另外，鱼伫北边会压雨棚来挡风，卖互鱼壳来加温。若沙白鱼惊寒，沙白鱼仔嘛袂堪这水冷。安南区鱼仔场嘛有打风寒病。表面的水温比较低啊，底层的水温会比较高，加高水位的话，鱼会比较有地方可以避寒。这摆冷气团寒死死，根据中央气象署资料，初六全台平地上低温伫台南南西，干那8度，中南部透早体感温度，甚至比北部更加冷。气象单位提醒，这波冷气团影响时间有较长淡薄啊，按算拖到8六透早。除了辐射冷却的影响外，这个也和南西区周围的地形有关。当地两侧的地势较高，冷空气容易聚集，不易散开，因此气温特别低。这个礼拜5开始，强烈大陆冷气团会稍微的减弱。面对冷气团，农渔民拢带咧等，因拢希望会当平安度过，也个会当有好的收成。记者楚台南采访报道。针对这波冷气团的气象署是讲，这是较大冷的天气，而且水汽嘛较少，加上这辐射冷却的效应，所以各地呢体感的温度是拢会较寒的，也阁有这早暗温差嘛真大。不过这波冷气团虽然讲伊温度有较低，其实也未达到寒流的程度。拜二透早体感温度比拜一搁较寒，气象署讲，因为受到大陆冷气团路南影响，加上辐射冷却效应。天光的时，上低温出现伫台南南西，只有8度尔。若其他的地区，大部分拢有12度至14度左右。刷落来愈暗会愈寒，会一直寒到这礼拜6、7、10。因为冷空气还在影响，所以整体上来说，高温上升是比较有限的。尤其是在北部地区，其实白天的高温大概就是介在15度左右，那其他地区大概在20度左右的情形。但是到了入夜之后，都是一个比较明显偏冷的情况。那在9号、10号这2天呢，虽然冷气团是开始逐渐的减弱，但是因为辐射冷却效应还是相当的明显哦，所以在早晚其实气温上面还是比较偏低哦。气象署表示，这波强烈大陆冷气团虽然温度较低，但是也未到寒流的程度，所以这几天各地区拢是侪云好天的天气。
一直到拜六礼拜，受东北季风影响，遮方面的地区才会有雨水。那各地大致上就是以多云到晴为主。到了10号之后呢，10号晚上之后，因为有下一股的东北季风开始增强，水汽稍微增多一些，在迎风面的一个降雨几率有稍微增加哦。气象署提醒，这礼拜因为大陆冷气团加上辐射冷却效应，要注意早暗的温差会增大。未来一礼拜拢要细腻深夜甲天光的低温，也提醒新竹苗栗的地区要注意有可能会出现5度左右的低温。记者陈心东、王志光台北报道。再来看，这是拍球拍甲起冲突，这是台北市出兵协会主办的假日杯外滚仔球的全国赛。双方是安尼抢球抢到冤家，有一个28岁退休的国家选手呢，是甲对手杀互倒，甚至佫出手甲人摸。即马家长已经带去验伤要提告，也那协会嘛要甲停权。比赛比较当日，白队的球员向上甲人演扑倒，伊家己嘛跌咧扑倒，跌伫咧对手的身躯顶，国家乌队球员的头壳大力伫甲整。头的后裤甲颔管啊等等的所在，连续去互整5拳。裁判甲走动了后，伊才总算停下来。不过红牌球员敢若是国中生尔，分数顶的伤，互在场的亲人看了真唔甘，已经带囡仔去验伤，报案提告伤害。当下发生的时候，我们全部都很错愕啊！我去前面质问对方，对方就说：“你们怕打架就不要来打球啊！”那他们态度其实是很过分的。那当下其实他已经气到一句话都讲不出来。比赛开始才8分钟，就引起冲突。第51届假日杯曲棍球全国联赛，测试伫新北市中和运动中心举行。迄当阵的比赛是属于混合年龄组，高中生组乌队，社会人士组白队，两队要来拼冠军。不过白队明明就领先2分，是安怎又搁气噗噗起骹动手呢？而且这个动手28岁姓黄的查甫人，是一个退役的国手，还搁兼做裁判。不过伫咧结果进前也无回应。他只有回应我一句话，就是他认为说，比赛推挤太多。那像昨天的情况，很明显就已经是针对人，完全是逾越了这个规则，所以我们会很慎重的针对这个部分，我们就召开了裁判委员会。就算曲棍球运动过程当中难免会相卡，不过专案经过主办单位台北市出兵协会审议，认定是挑工攻击，违反比赛安全的规则。法医暂时停权，禁止参加协会举办的比赛。也让台北市体育局回应讲，伊并无官方裁判甲教练的资格，这一届活动是民间家己举办的，目前敢会当继续追踪。记者综合报道。嘉义市有民众是去一间连锁餐厅，结果所发现这店内呢有2只鸟鼠。这民众甲画面翕落来，真烦恼讲恐惊是有食安的问题。原来这间店呢目前是暂停营业，当咧消毒。卫生局接到消息也有去稽查，不过现场呢并无看到鸟鼠，也发现讲呢这餐厅其实环境有影是有问题的，所以要求业者就要限期改善。2只鸟鼠啊出现伫连锁高大餐厅的灶骹附近行来行去。民众看到惊一条，刷来伫网络发文，质疑餐厅卫生已经出问题。嘉义市连锁的高大餐厅出现鸟鼠伫店内的状况，门市知影了后，已经先家己暂时停业，要来做消毒清洁的工作。这个心里不舒服啊，我也想再去消费，就很恶心啊，还是对，还是会不舒服了。接到通知的嘉义市卫生局嘛派人去到现场，对餐厅外口的环境佮店内的卫生来做检查。卫生局表示，虽然无看到鸟鼠，不过有发现一寡问题，已经有要求业者限期来改善。场内未发现老鼠，但冰箱有部分物品掉落未清理，食品容器具部分脏污未离地存放，地板不洁等缺失，违反食品卫生良好规范准则。附近的民众表示，这附近餐厅真多，所以加减会看到鸟鼠，只是想袂到会出现伫店内。业者指出，这间门市除了会进行内部检讨以外，会伫1礼拜的时间做3摆清洁消毒，当有通过卫生局第2摆检查了后，才会来恢复营业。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昨透早5点外时，这高雄市的天顶呢，熊熊闪出一道青光。气象署是出面解释讲，这就是花流星，有真侪县市拢有看到。也那台北天文气象站呢，嘛表示讲，这花流星呢是定定出现的，不过要亲像这粒遮尔光的，有影是较罕咧看到。
即阵闪光对天顶画落来，熊熊规个天拢正做青色的。初五透早5:21分，高雄寿山基丁莲池潭3大景点的即时影像镜头，拢记录到同款的画面。原地民众拢叫是咧死呐，后来斟酌甲看，发现那像是流星。毋过那会遮光，尾也遮长，大部分去网络发现，那高雄包括台中、南投、屏东、花莲、台东，拢有看到这粒流星。长期推出天文教育的时势地讲，这是一粒灰流星。很亮以外，它特别的地方在于，它火流星造成的烟尘在大气中持续了超过3分钟，这么久的烟尘持续时间是比较罕见的。对屏东湾就国小的流星监视器看得愈清楚，一撮快速的青光过后，伫天顶留下一条白线，大约3分钟久才消失无快。台北天文气象站讲，对伊的速度甲光度来看，这粒灰流星应该有篮球遐尼大。最近当时上限制造流星雨的观赏机，这粒应该是其中的一粒。只要是亮度大约达到-4等以上的，我们就可以称作火流星。有的是偏白色，有些就是偏绿色。如果是镁元素比较多的话，它燃烧的过程中主要就是以绿光的形式。台北天文气象站表示，灰流星平均逐个月会当看到2-3粒，不过要亲像这粒遐光遐大的，确实无济。爱看天星的民众，速度来测集也阁有木星枪。这时地球甲木星离上近，是今年观赏木星上好的时间。记者李新武、柯斌哲、柯家族、柯兆勇综合报道。国际消息，咱要先来关心的是，这美国呢对委内瑞拉前总统马杜罗，伊是以毒品、恐怖主义、阴谋罪等等4项罪名甲伊起诉。这个指控呢，上悬是有通甲判关一世人的。也若美东时间1月初5的中昼，伊是甲牵手，互人押去到美国纽约曼哈顿的这个联邦法院要来出庭。伫法庭上呢，这马杜罗伊是唔认罪，讲家己是一个正派的人，而且还阁是委内瑞拉的总统。伫相机内底是马杜罗翁仔某，因对纽约布鲁克林的大都会拘留中心进入曼哈顿。马杜罗甲伊的牵手穿加甲发的卡其色套装，感觉色的鞋仔、双脚拢磕开，搁来互转押去装甲车送去法院。这个路上警方设下真侪路障，法院附近的重要区域也禁止行人通行。高度戒备的议案，都是为着委内瑞拉的前总统马杜罗头一届的审判。主审的法官是即马92岁海利斯坦。专门审恐怖主义、甲国安等等重大案件。根据美国司法部起诉书，马杜罗过去25年滥散利用公职，严重贪污，并且走私大量的毒品去美国，主要是毒品、恐怖主义、阴谋罪等4项罪名。伊的牵手嘛要面对走私阴谋罪等等侪项罪名。不过马杜罗甲伊的牵手不得律师拢伫法庭坚持家己无罪。马杜罗佫讲家己有缘是委内瑞拉的总统。Typically, the head of state can't be prosecuted. Now, an important caveat is,It has to be the head of state as recognized by the U.S. State Department. 法庭上，马杜罗翁仔某拢表示家己是防绑票来的。马杜罗做大量的笔记，不得律师是要求做医疗检查，因为美军抓人的时，伊的鼻仔骨可能有骨折，或者是严重的乌青。规个审判大约8点钟，后一场聆讯是3月17。I don't think there's a deal to be had in this case, especially with respect to Maduro, given how defiant he was in court today and the fact that any plea.would effectively be a life sentence in federal prison here in the United States. 针对川普这场跨境的军事行动，掠别国的元首，敢有违反国际法，还是联合国宪章？美国的法律专家表示，按算司法部会提出的观点是，美国对任何将毒品输入美国境内的人，拢有司法的管辖权，无论伊敢有美国籍。那马杜罗的律师普拉克，捌担任维基解密创办人阿松奇的律师。伊讲会提出大量的文件应对法律的挑战。一般料准讲马杜罗可能会以外国元首有刑事豁免权做理由，要求撤销对伊的指控。There's case law going back to the 1800s where the Supreme Court said even if someone is unlawfully kidnapped and brought to the United States, as long as the underlying indictment is valid and there's evidence to move forward here in the United States, does not affect the criminal prosecutions. 因为为着防止非法的资产外流，瑞士联邦委员会也发布声明表示，已经冻结马杜罗伫瑞士境内所有资产，并且即时生效，有效期间是4年。公司新闻洪如梅编译。南韩的总统李在明是去访问中国，有甲习近平来见面，针对着这贸易、区域安全，也个文化交流等等的议题来交换意见。也若针对着这台海呢，李在明是强调讲，伊尊重一中的政策。
甲规场超过400个中韩企业家致意。南韩总统李在明访中行程第2天，再去出席韩中商务论坛，主要要扩大两国经济合作。 지리적인 인접성이나 역사적 유대 속에서 문화적 가치를 공유하고 있습니다. 또 인공지능이라는 미래 기술을 통해서 새로운 차원의 협력도 가능하고 또 함께 해야 합니다. 让6年走南韩总统访问中国，包括三星会长李在镕等南韩4大集团代表拢做伙出席。李在明阁以港海共航譬如中韩两国，透过产业供应链促进双方发展。而且李在明是2个月来第2届会晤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先前接受中国官媒央视访问时阵，李在明就搁再声明尊重一中政策。 우리는 당연히 중국의 가장 큰 현안이라고 할 수 있는 대만 문제에 있어서 하나의 중국을 존중한다는 입장은 변함이 없다라고 생각합니다. 期待在2国元首战略引领下，此次访问为推动中韩战略合作伙伴关系进一步向前发展发挥积极作用。但外交部回应，李在明讲法是韩国本来的立场无牵涉到政策改变，还是调整。国安团队研判，中国可能借由解除禁韩令，承诺中国官方客去韩国的策略，由南韩想要弱化美日韩加印太民主同盟。 김정은동지께서는먼저在中韩元首会面，也甲美国攻击逮捕委内瑞拉总统马杜罗的时阵，北韩中央通讯社报道，北韩领导人金正恩前往成山建设导弹的军工厂视察，佮下令大幅提升产能，嘛亲身督导军方试射2粒极音速飞弹，讲是为了显示核子合作的必要性。 북핵 문제는 더 이상 논의하지 마라. 비핵화 부분은 절대 불가라는 일종의 한국과 중국에게 동시에 던지는 메시지가 담겨 있다. 南韩学者分析，这是北韩向中韩发出警告，嘛展现北韩坚定发展核武的决心。公司新闻采访报道。 来关心这台股昨呢是大起来到3万点，不过今仔日开盘呢有小可震动去，盘中又搁来到30471点，这是创下历史新高的纪录。有立委是认为讲这大盘看起来是创新高，不过煞是台积电一个人的武林。这3万点的背后有真大的原因，拢是受到台积电的影响。同时间其他的股票呢，其实有1398支呢拢是收乌，也就是讲这传统产业的表现其实无介好。 在富国新山台积电强势带动之下，8日台股头解冲破3万点，不过盘后法人估算，台积电贡献大盘大起将近90%，同时间就市规有1398支的股票收乌，形成指数大起，各个拢涉的对比行情。民进党立委李坤城呼吁财政部，台股应该避免变做台积电一个人的武林。你看今天虽然是涨到3万点啊，但是 下跌的比上涨的家数还多啊！是，对啊，是，所以这一部分可能就是希望，就是我们能够协助那些比较相对比较传产的这些产业啊，能够持续来升级。 有学者观察，目前台湾市场出现产业两极化的现象，除了 AI 股价大起，其他传统产业的类股表现拢无啥好。学者表示，这和美国对顶关税有关系。目前台湾出口除了电子业唔免扣税以外，传产和美国扣甲真重。上受影响的就是工具机、机械、五金业、塑胶等等。目前台湾有7000多名的劳工咧放无薪假，拢是传统制造业较侪。 我们台湾的无薪假的人数，也是从年初大概2、3千人，那现在呢最高上升到9000多人，那现在有点跌下来，但是还是有7000多。其实我们传统产业，它不要说营收获利在创纪录，就是它连那个基本的经营可能都出了一些问题，那员工呢薪水都受到了影响，那更不要说他的股东啊。 学者指出，以机械业来讲，台湾上大的竞争对手就是日本。日本和美国扣15%的关税，不过台湾是20%。在咧关税方面，咱就较吃亏，所以唔免想讲传统股票会起。学者建议政府，目前传统产业因为营收较少，遭受严重的金流限制，认为政府应该协助因渡过短期的难关。记者陈亚轩、林旭凯台北报道。
另外来看这房市呢，最近是无啥咧2020年这全台湾房市的交易量呢是真保守的。专家认为讲2026年这房市会加较温和一寡，较晚市中心的这个区域呢，这厝价可能是增差1%左右。有卖厝的业者是认为讲，针对一寡有家己大的这个需求的人来讲，今年这降价的这个空间已经有变大。最近房市的交易是明显转冷，在现代零和国际政治情势相当影响之下，买起是降温甲真紧。2025年全台房市交易量是持续一直缩，不过对真侪民众来讲，房市虽然冷，实际去看厝出手的人变少啊，但是厝价却无明显变动。我觉得我负担不起，应该大部分人都负担不起。对啊。怎么说？啊？怎么说呢？我收入应该还可以吧。短短央行有测，央行拍房的政策，在第期内是未放量，全年建物的买卖以转动数共款会维持差不多26万栋。刷落来，2026年房市的走势是偏向温和，差个上过台湾2北区和2卡区，厝价有可能出现差不多1%的修正。另外2人区的部分，继续会当讲的空间有限，估计差不多在5%遐。其实到了年底，去年年底来讲，或者今年出来看的话，其实都蛮稳的这个预测了啊，就是买气断了，量是缩了然后这个价格是持平，价格是没有什么动了所以我想这个情况，我们对央行在观察这东西的话，它也应该也不会有太大的动作。卖厝中当是预估，2026年的交易量会和去年同款，维持量缩继续小可落的状态。不过对要家己大有刚性需求的消费者来讲，会当讲价空间变大。去年整体的交易量大概26万多栋，已经创多年来的新低了。那今年因为政策没有改变，限贷令一直维持的，对于买方在贷款上有相当程度的困难度，所以基本上交易量应该也不会很好。市场的氛围是明显专家愈保守，在房市降温之下，买方观望，卖方持续甲继续挡伫遐的状态，嘛阁会继续落去。公司新闻综合报道。伫屏东内埔这站呢，昨是有一台货车伫半路向安尼呛烟，拄好经过屏东客运这驾驶呢，是甲路边的民众拢摕这灭火器赶紧冲去斗拍火，尤其是这驾驶呢，第一时间就落车来救灾，一直等到消防人员来接手。这个好心的客运驾驶嘛，互网友是真恶乐，要求讲这客运公司呢，应该就爱甲伊鼓励。你讲你遐冰气呢？无，我开一台3吨半的货车，车身起烟停伫路边，几来位民众手拢摕着灭火器，准备斗拍火。货车司机讲，初5中昼出门要载货，结果货车驶到内埔光明路开始起烟，烟愈冲愈大，拄好路过客运驾驶，甲路边金纸店的头家赶紧摕灭火器挖过来斗3工。引擎那个呢线路啦，线路被那个老鼠啊，老鼠咬断一块了，他拿2只，然后我赶快拿2只，不过他那是沙类啦，相对来把它打开侧头，它喷水了。当事人足感谢斗3工的民众，尤其是屏东客运的驾驶，伊当咧走车，看到货车出状况，赶紧把客运驶到路边停，向车顶的旅客讲要去斗拍火，就摕灭火器落车。这个行为嘛，互网友讹乐，希望客运公司会当甲保障。有看到明我们驾驶员二话不说，就立即帮忙了。直到把那个明火灭掉，我们驾驶员才继续开往水门那边。有民众打电话进来，我们有立即处理，办签呈给上级知道这件事，当然一定会给这位驾驶员一个奖励。这名热心的客运驾驶姓刘，拢是走屏东往内埔水门的路线。因为客运公司每半年拢有做消防训练，伊当时看到就赶紧救火，落尾消防人员到现场接手，才总算把这件意外收煞。然后所以这台客运马上停下来，然后灭火器借我。记者柯永哲，屏东报道。咱若伫新北市中和区呢，是一间铁厝工厂早起发生火灾，无到1点钟的时间就甲拍火去，也毋过在现场也是直安尼呛乌烟出来。新北市环保局是指出讲，今仔日呢，这风是无遐透，所以扩散这个条件是无介偌好的。提醒伫风北的民众呢，出外就爱下去看喙暗，咱若厝内底嘛门窗嘛都爱关好吧。位于中和民享街的铁皮工厂，早上呢发生了火警，不过在火势扑灭将近2个小时之后呢，它还是持续冒出浓烟。早起要8点，新北市议员区洪尧迄条工厂乌烟一直闻出来，还阁大火。出动时，新北市消防局派45台车、85个人去拍火。初步估计，炭烧的面积有400平方公尺。
接到通报了后，无到1点钟火就拍花。不过消防人员要继续伫咧找找那抢掉伫内底的人。夹层有一个黄姓员工，那目前我们透过重机械在搜索中，初步搜索是完全没有发现。消防局表示，有找到失去联络的人，不过已经死亡。新北市环保局嘛赶紧提醒封卡的区域，包括永和、邦桥、土城，甚至是网家的民众，都要注意空气污染。若出门上好是挂喙罨，伫咧厝内窗仔门都要关好密。火拍花了后，空气品质应该会改善。在火灾当下，其实我们有发现这个附近的空气品质微感气的数值有偏高一个趋势哦。那今天早上的气候条件的确是比较扩散不佳一个状况。若是发生火灾的所在空气品质歹，车拉强烈大陆冷气团落南，内底有境外污染物。环境部指出，中国山东到上海迄颗粒仔，初3至初5出现霾害，这污染物会飞来台湾，导致咱的空气品质变歹，出现感冒色的提醒，敏感的族群都要特别注意。初期来讲的话，会先影响到北部，那随着冷气团的南下，会把这一批污染物往南部带，受到山脉的阻挡，它的风速会减弱，所以可能会持续跟本地的一起形成一个累积的情况。中国上海到山东 PM2.5 的高度，差不多伫每立方公尺65至160米克之间，到台湾会降到40至60米克。估计要到初8，境外影响才会豆豆改善，初9才会完全消除。记者综合报道。这几档来咧，有真侪这新建案甲公共工程咧，是互一寡歹心业者承包来清这营建废弃物，毋过煞互因咧乌白道来趁这侥幸钱。今仔日有台中地检署甲云林地检署呢查到的这3台拖车，还有1台半拖仔，等等这犯罪工具。今仔日是伫执行署台中分署进行拍卖。拖车车头甲半拖车也放伫河川地，这拢是互云林甲台中检方查扣的不法犯罪工具。这也是即摆行政执行署台中分署的拍卖物。透早就吸引不少人准备竞标。我们昨天都已经去看过了，对，所以我们大约已经抓出自己的心理底标，对，只是说不知道有没有符合今天的他们所开的底标这样子。即摆拍卖物件除了拖车之外，也佫因为受到美国关税影响欠税工厂所查扣的纺织车。同款也有不少民众来了解。行政执行署台中分署表示，最近几年真侪新建案甲公共工程产生大量营建废弃物，所以也引来不少业者乌白道趁暴利的行为。即摆所拍卖物件有3台拖车甲1台半拖车，都是台中地检署甲云林地检所查扣涉嫌违反废弃物清理法案件的犯罪工具。检察机关嘱托我们变价易引车的部分。案由的部分主要是因为违反废弃物清理法，随意倾倒垃圾的部分。那至于具体的实际的案况，因为基于侦查不公开的部分呢，检察官并没有透露给我们。建价师是建外面的行情，按你的外面的市场的行情，按你这边在法院你再定那个市场的行情，我去外面买就好了。人家又整理好，又很漂亮，哎呀，又比较才新的。有竞标民众认为，车况也是不如期，加上标到了后也是爱开钱来征收，所以出价较保守。行政执行署台中分署表示，因为出价拢无达到底价，所以宣布流标，会另外选日期过来拍卖。公视新闻采访报道。来看这民进党立委林宜瑾呢，是要提案来修正《两华人民关系条例》，要甲改名或者是台湾甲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人民关系条例，是有超过20个立委来联署啊。也毋过，昨这国民党立委罗致庸伊说讲，林宜瑾呢已经家己甲这案甲撤掉啊。也那林宜瑾伊是回应讲，拢还未成案，到底是要安怎撤案？民进党立委林宜瑾顶日伫面册有告下提案修《两华人民关系条例》，三读原条文中国家统一前顶一样，得到超过20岁立委联署。也毋过国民党立委罗致庸采五透露，林宜瑾主动提案，也毋过林宜瑾透过面册回应，无成案安怎提案配南亚造谣。那昨天林吉委员也对外清楚的说明，这个议案其实也还没有正式的列案啦，所以也没有撤案之说。任何的议案在未成案前，甚至成案后，
都势必要经过充分讨论的民主程序。林基金拜一透露，法案上新进度有望有动人想要联署，也毋过因为法案牵涉范围大，真侪条文，爱地的变动也需要时间。也毋过罗志勇执期，拜一到技术处确认，上案登记簿的记录虽然放擦掉，有望当看出相关日期。搁较反问林基金，什么时阵搁上案？它的图的那个袋子涂上去，你知道大家知道立可带涂上去是不会看不到哦。那如果林怡景还要否认的话，那没关系，欢迎他提告。你已经20个人连署，其实人数已经够啦。那你的两国条例要不要再送出来？现在虽然是偷偷的这个策案，可是来讲，这对民进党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警讯，请民进党好好想一想，人民要你做什么，不要只有每天都在意识形态上面打转。不要每天只有在抗中保台，在抗中的同时又不保台。其实类似的绿化条例修法证据，不是头一摆。民进党立委蔡英文在2020年也捌提案，三度国家统一的一样。迄当时修正案伫立法院一头通过了后，交付内政委员会审查之后，蔡英文家己退回提案，讲时间点伤危险，有义务避免台海局势失稳。公视新闻采访报道。再来关心，这总统赖清德今仔日早起是来接见欧洲议会今年第一个访问台湾的团体。赖总统是真感谢欧洲议会呢，通过真侪项友台的决议，坚定支持台湾来参与国际。另外，受到中国制裁禁止入境中国的这个日本的参议员赵平呢，嘛来到松山机场发表谈话。要求小姐问日本卫生会参议员石平来到松山机场，台湾基进党、台联党、台湾国等等政党甲团体去机场甲伊迎接。因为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对我进行制裁，不允许我入中国的国境，禁止我入境。那么我今天能够顺利的进入台湾的国境，进入中华民国的国境，这就充分说明中华人民共和国和我们中华民国完全是两个不同的国家，台湾绝对不是中国的一部分。后续石平会参加印太战略智库举办的研讨会，甲台湾、日本的学者也有政界的人士，就台海安全等等的议题交流。为了深化国际交流，总统赖清德接见由欧洲议会友台小组主席凯勒带领的欧洲议会议员团，这嘛是欧洲议会今年头一个访问台湾的团体。总统致辞的时阵嘛，感谢欧洲议会这年来通过真侪项友台的决议，坚定支持台湾国际参与。面对中国威权主义长期的军事威胁、灰色地带侵扰以及外交经济胁迫等复合式挑战，我们有非常深刻的体认。那就是除了再次印证和平靠实力的铁律，更重要的是民主国家唯有团结合作，才能够抵抗威权主义对外扩张，捍卫自由民主的价值。 We have strongly criticized the latest belligerent and aggressive posture that mainland China has practiced a week ago around Taiwan. This is such provocation and an unacceptable attitude that endangers the peaceful coexistence across the strait. 访问团在台湾的期间，除了会拜会立法院、国家安全会议、陆委会等等的机关，嘛会甲咱国产官学界代表就反制假信息甲网络攻击、全社会防卫准绳、大欧盟经贸合作、印太区域两化政策等等的议题来座谈，嘛会安排去金门参访，了解台湾的国情。记者综合报道。云林有一对姓杨甲姓叶的这个男女朋友呢，伊是以毒品甲制服而请真侪少年人来组一个诈骗的犯罪集团，以假租厝、假交易等等的工课来进行诈骗。被害者已经超过230个人，也那诈骗的金额也超过1300万。目前是拢总有12个人，互人提起公诉。也毋过这个主嫌并无到案，所以今嘛已经发布通缉。经过长时间搜证，警方摕锁匙票弄入去云林斗了一间租的透天厝掠人，当场将诈骗集团带头姓曾甲姓李的查甫人掠起来。这个诈骗集团专门吸收少年人加入犯罪组织，来做替领黑钱的车手。在云林县辖内大量提领赃款，该集团以毒品、债务诱骗控制年轻人加入该犯罪集团。其后，该集团成员在云林县辖内大量提领诈骗赃款，总计
经清查有232名被害人。婚姻地检署表示，检察官侦办诈骗车手案的时，另外发现县内姓杨的查甫甲伊的查某朋友组织毒品浸泡甲诈骗的集团，伫斗六市内租厝做据点。对113年5月开始，以假税厝、假交易甲高薪的头路，伫个网络进行诈骗，再由车手伫个各地银行领钱超过13万。13年10月份，指挥警方进行攻坚，在该犯罪集团据点内扣得现金161万、提款卡50张、毒品及枪支等作案工具。本案业经侦查终结，以加重诈欺、组织犯罪条例、洗钱防治法等罪嫌予以提起公诉。地检署表示，这个犯罪集团大约有10多人，年岁伫个20到30岁之间，但是因为被害人真济，爱一个一个清查。伫个114年12月侦查结束，将相关被告总共12个人提起公诉，但是姓杨的主嫌也未到案，已经依法发布通缉。公视新闻王伟雄婚姻报道。根据统计，这去年出世的囡仔呢，可能是无到11万，这个人数呢是比前3档还阁较减2万多人。有民间团体是指出讲，安尼恐惊是会影响到教育品质，所以呼吁教育部应该要修法降低班级人数。台湾当年出世的囡仔愈来愈少。根据内政部的统计，2025年前11个月才9万多人，民团有告几年恐惊无到11万人。因也指出，教育部法定的班级人数普遍伤悬，佮以都市学生多做理由唔降低，唔能师生变悬，爱顾的学生多。虽然地方政府伫咧部分阶段学制有权利调降，不过地方嘛拢对中央的脚步，民团呼吁教育部赶紧修法。到现在，一般还是法定30个人。那已经接近要迎来这个半世纪哦，半世纪的班级人数都没有调降，那既然会讲说要等人口比例下降啊，因为他说都会区降不下来，那我们必须说，如果都会区都降下来，台湾是不是就准备要人口灭亡了哈？民团呼吁教育部应当走向政治教育，国小的班级人数爱对29人降到24人，国中30人爱降到25人。公私立高中目前分别是34和44人嘛，应当爱调降改善教育品质。另外，民团嘛指出，根据因的观察，这几年伫咧普及共用的政策下底，愈来愈侪集中式特教班的学生身心障碍的状况愈来愈严重，像主管班和集中式特教班等等的师生比嘛，也是相关。这门学员班是1:8，可是很遗憾是说，其实即使到113年，我们的人员进入办法重新修订之后，真正有1:8也只有国中阶段，其他的阶段分别是15、10人，是完全没有去考量到现在我们普特共融的一个深化，以及孩子所谓的特教需求越来越多的状况下，那么在师生比上面应该要做一个适当的调降。民团呼吁教育部除了修法，事实上，若准无通减少班级人数，嘛通增加老师、增加编制来降低老师的上课时数，也有真侪配套通处理。莫阁继续等到招生化愈来愈严重，再来推动政治教育。记者刘长如、郑俊尧台北报道。来看美国太空总署 NASA 甲台湾真侪国家是合作来进行高滨地区3D 空品的实验。环境部今仔日发布研究成果。NASA 科研飞轮机飞过台湾中南部的空中。2024年2月到3月，美国太空总署 NASA 推动七海计划，甲咱环境部国内外学者合作，用2架科研飞轮机3届航向中南部，进行高雄、屏东3D 空气品质实验。我们以往都是从那个量，对不对？但事实上呢，在这个同时呢，我们对于地形、地貌、气候，还有这个整个条件、扩散条件，它事实上是会影响空气品质。飞轮机在高精密的仪器会当掌握影响高雄、屏东空气污染的气象条件。研究指出，污染来源是工业甲交通复合的形态，并且观测到产地200到800公尺的关度。有关监测到车辆排放非法性有机物的特色，互相关单位了解交通排放污染的扩散情形。高空的部分也有一些特征是来自于交通污染物。显见呢，我们的交通污染物在地面上排放之后，它扩散传输的尺度会有更大的范围。南高屏的这个空气品质的治理上面，我们必须要去注意到这种地形跟气象条件配合之后所产生的特殊现象，这样子才有办法搭配我们究竟要减哪边的排放污染。对2D 提升到3D 的气象甲空气品质的观测，一旦发现无同关度的污染物、高度的变化，会因为气象的条件改变有无同款的状况。政府甲专家学者透过这寡数据，
减少污染的来源，也会当让空气污染的管理变更较好，制定减少碳排的相关策略，来改善台湾空气品质。公司新闻采访报道。想要公办民营的这宜兰人文高中小呢，是来办第2届委外评选，不过呢拢无达到标准，所以县政府是表示讲，未来会改用公办公营的模式来规划。宜兰头城人文高中小原底是公办民营实验教育学校，2024年原底经营的团队委办合约审议无通过，学校暂时由县府接手办理。不过，在家长的争取之下，县府最近办第2届外包评选，有3个团体提出申请，也是无通过。初审小组都由专家学者来组成，那评选结果3家都未达80分的一个标准。县府讲评选的标准包括办学理念、学校经营方向等等，拢总有6个专家学者审议，3个团体摕到的分数拢无甲80分合格的标准。原因包括团体和学校的经费无具体，无达到公办民营评选的指标等等。因为县府办理的期限今年休抓过渡到期，未来学校会向公办公营的模式来经营，今年袂阁办公办民营的评选。的确，校务上还有孩子的状况是影响蛮大的，就是因为公办公营它一定会受限于法规啊或行政的什么的，所以我们的老师可以运用的空间变少了。对于实验教育而言，不过宜兰的教师团体表示，根据这几年的观察，人文高中小原底的教育理念，亲像课程设计，到达拢无看到整体的模样，有想到遐做到遐的感觉。教育成本无符合公共教育的精神，也让未来学校会向公办公营来经营，因为下用的法规无同，经营的模式变化真大，县府应该做好规划，甲学校沟通，避免带来更较大的冲击。记者综合报道。天气愈来愈寒，所以来甲时间交予 AI 手机气象主播唐啊。今仔日强烈大陆冷气团落南，气温会豆豆下降。台湾东半部地区甲恒春半岛会有局部短暂雨，北部地区会先落局部短暂雨，了后转做侪云。其他地区甲偏乌。金门、马祖是侪云到好天的天气。以上就是这则中岛新闻，感谢你的收看。明仔载同一时间，咱再相会。